昨天弄了一整天，这钢头原本是黑的，然后我用这把刮刀，然后吐了一整天，还是有很多残漆在里面啊，知道真的不好用，很难用。现在后来去买了一些特工啊，可是我现在发现，干你娘，根本刷不进去。好笑。我等一会儿实验看怎么用会比较快。然后我买了一些套筒，3分转4分，4分转3分的套筒。没错，之后用冲击起子会比较好用。然后还有这2个，这是特工啊，四爪是用在离心室里面的，然后这个是用在电盘，这个叫什么电盘特工，对。然后再加一个外弯尖嘴钳，是夹里面的那个 C 型环，没错。好，反正我现在就要把玩那个气缸了，先这样。好，我决定不玩了，因为效果真的太差，对，没什么意义。我拿弗朗达的沙布轮直接跑，别人说干直接在抛光，直接在抛光，就是一个感觉他妈的拆引擎都没有我搞这个外观还难，心力憔悴，所以我决定换一点事情做，就是处理引擎。好，等一下我先拆离合侧，然后再去拆电盘。对，先这样。
OK， 我该拆的都拆下来了。我刚去找朋友帮忙，就是他帮我把这个4爪套筒打下来，然后跟旁边的这个那个电盘侧打下来，然后这个我就不多解释了。这个离合就是一定要先把4爪这个打下来，就是长这样，就是它里面这个4爪套筒。然后下面还有一个垫片，它里面还有一个垫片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拿出来，这个齿轮就可以拿出来，然后就长这样了。OK， 这个我就先不管它。然后这个打开来，刚刚也有解释过，离合，然后一个 C 型扣，然后再来，等一下哦。转到这边，这边就是这个14号套筒电盘的14号打下来，中间有一个这个磁一个垫片，然后要注意的是电盘后面这里有个小磁铁，这几个磁铁是会掉下来的，所以要注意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大齿盘，大齿盘下面还有个这个，然后小齿盘，然后中间这根轴心是会掉下来的。然后发现一个非常鸡巴又麻烦的问题来了，就是呢，这只断掉了，现在一头雾水，完全不知道怎么处理。这个本来是要接在这个洞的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原本应该是不知道一拆它就掉下来了，所以可能本来就断了啦。哦，这个，然后内链嘛，对，现在就是大麻烦，遇到危机了，好不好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处理，可能之后再问我朋友要怎么弄吧。对，可能就先拆到这样，然后